这个是闭口贴，因为那个 Hank 推荐说，如果像我这种太累睡觉会打呼吵到同行友人的话，就是先这样子。然后他说要先黏人中，然后嘴巴闭起来。那个，好讨人厌的脸哦，怎么嘟起来？打不开，真的打不太开。你要太举了，我不然怎么说话了？闭口贴破功。这个人也不能笑出来。还好我的闭口贴还是好的，我要把它贴回去。我刚真的呛到那个tomato的汤酱整个冲上来。